11月15号，港媒曝光了 Angelababy 带孩子出行的照片，小海绵正面照首次曝光，并且未经打码。而 Baby 之前接受采访也曾表示，暂时不会曝光儿子的长相，想等到孩子长大后征求他的意见，再决定曝不曝光。而一直被保护很好的儿子正面照曝光后，黄晓明则发微博斥责某些港媒不顾道德底线，但却秒删该博。11月15号晚，黄晓明再次发博称中午太冲动了，表示说话有点冲，小海绵不是公众人物，还不到1岁，希望能给孩子一个普通的不被过度关注的成长空间。默默关注了整个过程的网友表示十分心疼， Baby 从未想过曝光小海绵，希望路人口下留情，别总是攻击无辜的 Baby 和小海绵，支持黄晓明，作为一个父亲保护孩子很正常。想说小明哥不只是公众人物，他还是一名父亲，姥姥也能理解作为父亲爱护自己孩子的心情呀。芒果捞新闻，艺人们也是普通人，希望媒体们多给艺人们留些应有的私人空间。报道。